在中共两会结束之际，路媒披露，二月底落马的原成都市质量技术监督局局长孙建成，不仅与李春城案有关，而且涉及到周永康之子周斌案，表明习近平阵营和江泽民集团正在围绕着周永康案展开激烈的博弈。澳门特区政府跨部门紧急应变小组今天凌晨发布消息，昨天在检验的活禽样品中发现带有 H7 型的禽流感病毒，即日起澳门将暂停活禽买卖交易21天。近日，中国浙江丽水市一名老太太连遭四车碾压致死，肇事司机全部逃逸，有20多辆车快速从老人身边驶过，没有一辆停下帮忙，像是3年前震惊全国的小月月事件翻版，再度引起网民热议。安徽皖北煤电集团的任楼煤矿昨天下午发生气爆，导致墙壁倒塌，3名工人死亡，1人受伤，事故原因正在调查中。新唐亚太电视整理报道。